新买了一个小冰柜，没事咱们可以冻点辣椒啥的，方便省得还得来回上楼拿。今儿咱们整点小缺辣，来了一个西红柿排骨饭，排骨烀挺辣，吃一口。今天又有点阴天了，报着有雨，不知道晚上能不能下上。要一下晚上又该出不了摊了。那话怎么说呢？阴天减半，下雨全完。吃饭就点葱，就点蒜，都可下饭了。来点儿。楼下整个小冰箱可方便了，没事斟点柠檬水啥的得劲儿，要不总得上楼上取去。大家买房尽量别买跃层，一点也不好。当初就因为男的一般都喜欢房子大一点，其实啥用都没有。楼上这厨房都当那个垃圾库了。
这两天买了30个罐头，瓶儿都已经刷完了，各种辣椒就给它腌起来。拜拜。大家晚上好啊！今儿有点饿了，然后整一个老式蛋炒饭，这是土鸡蛋炒的，就是笨鸡蛋。先整一口，今天太饿了，简简单单吃一口。酸辣紫菜汤，拌了一个辣椒油拌皮蛋。这是那个野山椒，就咱们肥牛里吃那种。看这鸡蛋多好，这是黄。哎呦，今天晚上本来想做饭包来的，我买的大白叶，拉电动车车筐里了。今天太累了，就不愿意下去取了。明天再做。饭有点炒多了，肯定吃不了了。哎，回来的时候太饿了，眼睛大，肚子小了。哎呀。
天天吵吵减肥也减不下来，也是收摊儿我得蹲着刷呢，炒着。哎，我这几天就老费劲了，蹲不下呀，肚子大。倒点油。剩一口不吃了，这样撑撑了，拜拜。